快上年了，就是可能就是说他20年的就是过了咳嗽的时就过了7、8月份再开始咳嗽，咳到现在。我认为就是这个着火的烟吸进去了，这个着火烟很毒的，他们说。朱大姐今年63周岁，住在衢州江山市，房子在1楼。现在她家隔壁是一家蛋糕店。2020年时，这里还是一个美团外卖的站点。有位朱大姐的邻居翻了翻朋友圈，找到了当时的一些视频和照片。可以看到，当时隔壁产生了较大的明火，浓浓的黑烟不断往外冒。明火熄灭以后，隔壁店面被烧得面目全非，楼上也被大面积熏黑。还有一段是在朱大姐家里拍的，房顶和墙面略微发黑。那是懵掉了，口罩又不戴，在里面盘船子啦，盘那个借条啦，防长针啦，再还有我那个买来的什么仪器啦，也蛮贵的。这等一下过去盘这个盘上来。这我那时不知道会对我伤害这么大的身体的，等一下又进去，等一下又进去，反正花了半个小时嘞。朱大姐说，当时烟很大，鼻子都被熏黑了。事后没多久，外卖站点的负责人来到她家，跟她沟通赔偿的事。据她回忆，当时在一份材料上签了名字，对方赔偿了1500块钱。财产损失多少赔一下？他这么说的，在我就说，其实我说我吸了好多烟，我说我身体损害更大，我说可不可以赔？他就不理我，匆匆我就签字了，懵掉了嘛，就赔了1500就走了。那如果我以后身体没伤害，我也就算了。但是过几天那个喉咙就哑掉了。时间已经过去3年，朱大姐怎么证明她的咳嗽跟那场火有关呢？他首先拿出了一份2019年的体检报告，显示当时心肺正常，胸片这栏写着心肺膈未见明显异常。还有一份2021年的体检报告，其中内科的心肺检查也是正常，但胸片这栏变成了右中肺增殖灶。他又拿出了一份今年的 CT 诊断报告单，写着两肺小结节，考虑良性结节。那当时为什么没有去医院呢？你这个最早的都是2021年的这个检测结果了。当时就是说，我就当时就是哑掉，我就买药嘛，就都药店的自己买药吃嘛。我以为这个小问题，吃药就可以了嘛。这吃药不好。朱大姐说，3年来买药花了5000块钱左右。她现在想跟外卖站点再谈谈。由于站点已经搬走，记者一番沟通，联系上了外卖站点的负责人。那个烟是往上走的。没有烧到他家里什么东西，他家里可能就落点灰啊，一个那个门上面，有点不好，然后给他赔了1500块钱，也还是多赔出来了。他感觉就人家赔的多了，他赔的少了，他心里可能有点不舒服。刘老板说，当时是电动自行车充电引起的火灾，给周边居民的赔偿都是在当地政府部门的协调下，经过评估以后进行的。当时朱大姐表示不用去住宾馆，她也挺感激。他拍的东西他也拍给我，他说那个有肺结节，我也有肺结节，这个怎么说呢？他说他把他前3年的5000医药费给他，然后还有后面的治疗费，直到治好为止。我说这个咳嗽我怎么去给你治疗呢？况且他年龄也这么大了，这个我不好瞎说的呀。刘老板说会再沟通看看。1818黄金眼记者报道。